物件拢准备好势啊，无咱赶紧起程哦。玉珍，加早一寡银两，万一玉尊若是要互咱见问公主，迄个时阵就用会着。哦，好。大人，恁是要找啥啦？要找当年军姑娘。小女子就是当年君，唔知大人找我有甚物代志？当姑娘，这位是永武殿大学士马春祥。当姑娘，今晚恁就应该知影讲老夫找你是甚物代志咯，啊？大人，本公主是冤枉的，伊并无送我甚物插头货，求大人你着海明察。当姑娘，请去，请去。其实老夫也认为，文龙坡伊绝对袂做出这款高洁山贼的代志。也毋过，既然甲有人来告，老夫只好将这件案件交华阴县去办。也毋过，当姑娘，只要你也答应讲阮大人的条件，阮大人家宝文风坡无做呀。甚物条件？当今的皇上之敌人，陆清风如看介意你呀。是啊，当姑娘，你若是愿意甲老夫正经去奉太陆清风，老夫就即刻释放文凤坡出海。我明白，讲是你高洁素材，讲是我家庄内面有插头货，这完全是伪造的罪名。恁的目的就是要挑唆我甲本公主的婚姻。当姑娘，你是不是愿意卖甲阮大人入境咧？罪万！当姑娘，虽然你唔惊死，敢讲你也唔惊文凤坡为你来死呢？文凤坡的性命完全掌握伫你的手中啊！只要你若是点头答应，老夫就放伊出来；要若是无食，老夫就将伊斩首。当姑娘，马车你唔靠等。当姑娘，你再详细想看卖，你是爱文凤坡无罪出狱，还是爱文凤坡为你而死？这一切全看在当姑娘的打算哦。所以啊，互当姑娘家己去决定啊，行？是。小姐，
我答应随因就囝，叫你去小本公主。是。真出人呢，这猪脚面线紧捧去互食。是。表爷，红婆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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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吼去个富坤遐吼，有甲人问啦，人大家拢有讲哦，讲亲目睭看到吼，连军甲玉珍吼坐去马车，啊，互官兵甲伊送去京城呢。肯放我出去，看来伊已经将联军强迫送去京城。我要去救联军，我要去京城。红婆啊，既然当联军是互王爷甲看假的，即马伫京城。一定住在王府。人咧讲后门深似海，你是要安怎救伊咧？姐，你袂了解联军的个性，伊绝对袂变节去改嫁。伊是被人压迫，才会送进京城去。难免伊会唔甘愿自尽一死。就算讲我是来去京城甲伊收尸，我也应该爱去啊！红婆啊，哎呦，你伫迄个月内吼，啊受着风寒，到即马身体都还袂好咧，啊你是要安怎赶路啦？就算我是用病，我也要爬来去京城救联军。啦，公孙啊，唔通去啊，唔通啦，红婆，走，来出来，哎，就安尼拼衰。先人安尼徛都徛袂在，要搁想去京城。阿哥啊，我想吼，你也是互表爷去啦。你若是无去，伊家己人住厝内，嘛是无度通安心静养。对，我红婆啊，你即马吼身体还袂好咧，对无？啊，我嘛袂放心要安尼互你去呢。不要紧啦，哈。我也拄好要转去，安尼我会甲表爷讲咯。若是来去京城了后，表爷吼会当暂时住咧阮兜，啊，阮才顺利来拍拼，来问看表嫂是伫什么所在。安尼嘛好啦，对啦，安尼会使啦。无规气吼，即个甲你斗阵来去啦，安尼好。多谢你。多谢你。但愿上苍会当庇佑我，互我探听讲到底是倒一个甘露，伊看介意着联军，夺走我的母亲。你这阵入府是要收拾路边的信？红姨，这块玉是价值无偌济钱，是我由开封市买倒转来，希望红姨你住伫身躯边，永保平安。王爷，你对路边实在真好。红姨，我感觉你比阮母亲搁较关心我。都安怎讲咧？哎呀，
红姨，我甲你讲过几啊摆，我自细就是你伫咧照顾我，那伫咧我面头前，毋能够像我讲落逼甲做人啊。毋过这是礼法，应该咱都爱遵照礼法，若无大好真是会见惯。这是无毋对，我嘛是真尊敬讲阮母亲，也毋过，我若有啥物代志，有话我却无愿意去对阮母亲讲，若是对你，是特别搁较无共款哦。若有啥物代志，我就拢毋敢隐瞒你。我感觉讲你对我特别搁较亲切，搁较慈祥。我嘛是伫咧袂明白讲，我是安怎才有这个感觉呢？王爷，因为你自个手里抱的，就是拢路边伫咧甲你伺候，到甲你长大成人，所以你毋才会有即款特殊的感情。对啦，凤仪，无我正经来去向皇叔请安。上秀王爷，又过来，哎呀，凤仪呀！叶姑娘，是小玉。叶姑娘，拄则小王爷甲你讲的话，我拢有听到哦。你听到无要紧，千万毋通去甲别人讲。迄我当然是袂讲咯。不过吼，看即个情形啊，早咱小王爷会知影讲你是伊的。小玉啊，以后即款话毋通胡白讲，万一若去互大福晋听到，你我拢会无命，你知？啊！碧伦郡主已经爱着如意，而且也将皇后咧所属伊的结婚姻送互如意安尼。大家拢知影，碧伦郡主虽然是你的外甥女，也不过你是比亲生查某囝搁较疼惜伊，所以我全程立将来要请示皇后的准意。你是毋是有同意这件婚事？既然明伦甲愿意，安尼本宫就不便该反对啊。本宫年事已高，只有一个囝桂良，偏偏多病，一年12个月，足足有7、8个月伫咧病床。所以皇上打算要立嫡女如意为太子。如果明伦若是真是甲如意成婚，启使皇上真正立如意为妃君者，明伦就是未来的皇后咯。那安尼本后就无言可说了。英妃，本后会安尼生做，一来是为着我囝多病，二来嘛是为着我的外甥女明伦的终身设想，并毋是要成全你想爱要做太后的野心嘛。外面风头，也是
是回房休息啊。抓紧。瑞，听讲你甲明伦你要定亲啊？啊？哪有咧？红爷，你听什么人讲？将来每一个人都知影。安怎？敢讲你家己煞毋知？这一定是阮母亲的主意。红爷，过来。瑞。你路行伊笑是为何因？无非反对这门亲。亲属心底未答允啊，不孝不该判婚姻。婚事对你影响深，无负令动一片心。不孝一定来因准，婚后要入你为皮裙。红爷，如意当当男子汉，不可婚姻的江山啊！何况红爷情义重，处理代志啊！天不来用。对，你听我讲，父兄身体大病，而且几位皇帝也拢不及你聪明伶俐。父王甲母兄会做这种的拍算，这也是不得已的。不管安怎讲，先帝绝对无要做太子。多谢红爷你的谦让，先帝告退。敢望有福气在心，分明天相相温情。